他是令所有中国选手闻风丧胆的泰国拳王，来华挑战数十年至今不败，唯一一次失败还是败给了所谓的少林高僧武僧一龙。虽然这场比赛已经过去了7年时间，但流言蜚语一直流传至今。他就是500年泰拳的继承者，泰拳王子波球。说是泰拳成就了波球，不如说是波球成就了泰拳。18岁就已经获得了无数荣誉与冠军头衔，统治国际职业赛场长达17年，是一位名副其实见过风风雨雨的实力泰拳王。正当波球在中国混得风生水起的时候，奥运散打冠军蔡良禅看不下去了，直接冲上擂台就要干掉波球。stop！ 事情的起因是波球击败了中国散打名将王伟豪，波球就以为中国无人能与之抗衡，就连当红拳手武僧一龙都不是波球的对手，这才给了王伟豪挑战波球的机会。然而波球的强大是人人皆知，不过王伟豪却光荣接下了这项艰巨而又伟大的任务。赛前也是有很多人为王伟豪加油助威，加油，争取 KO 波球。最好在擂台上 KO 掉他。波球呢，跟中国很多选手都交过手，但是之前好像没有中国选手能够战胜他。我非常期待着这一次。话就不多说了，王伟豪能否击败波球创造世界奇迹？请长按3秒点赞。比赛开始，王伟豪与波球的实力悬殊很大，但王伟豪并没有因此而放弃对波球的挑战，而且还在赛前发誓一定会击败波球，为前面15位失利的中国选手报仇。比赛的超级大战，波球王伟豪期待这场比赛很久了。波球当今世界站立格斗界第一巨星，可以说波球影响了整个泰国的泰拳界，包括世界的泰拳界。对，而且不仅仅是泰拳界，还有踢拳、自由搏击这个领域。王伟豪呢，在国内散打选手转型，在散打水平上他是非常高的，是的，也是全国冠军。但是自从转型到自由搏击以后，也是连续 KO 了众多的名将啊。你看王伟豪，毕竟波球是站立格斗王者，已经将泰拳所有的招式与自己融为一体。然而王伟豪面对如此强大的劲敌，依然可以与波球打得有来有回。不过实力悬殊实在太大，王伟豪被波球一记后手拳精准击中，随后王伟豪就被裁判读了1次秒。电光火石之间，话音未落，王伟豪中了波球一个后手。刚才发生的一切都太快了。刚过到1分钟，被读秒的王伟豪丝毫没有畏惧眼前的波球，而是继续拿着拳脚进攻，对波球发起进攻。还未使出全力的波球就已经击倒了王伟豪1次，真要是使出全力，王伟豪还真不一定能够招架得住。波球还是很轻松啊。王伟豪要及时的调整自己的技战术啊。又是前手一样。波球的这种稳定性还是。波球只是略微出手，王伟豪就再次被击倒了1次。被击倒的王伟豪依然没有受挫，而是直接站了起来，等待裁判读秒。太快了这几下，如果再出现一次，这场比赛就要结束了。我们的比赛在同一局里边，如果出现第3次读秒的话，就要终止比赛了，有点晃啊。王伟豪要控制好距离。你看波球的移动速度多快！波球还是太老道了，太老道了，超级巨星。又是后手。波球打出的拳脚进攻极具有威慑力，不管王伟豪能否防得住，都能给王伟豪带来毁灭性伤害。最终王伟豪因伤弃权，眼睛貌似被波球的扫踢给踢到了。虽然王伟豪连3分钟都没有撑过去，但王伟豪通过此场比赛也是深刻意识到了自己实力的不足，胜败乃是兵家常事，愿赌服输才是武士之举。就在波球庆祝自己比赛胜利的时候，奥运散打冠军蔡良禅直接冲上了擂台与波球进行顶牛，声称波球是世界公认的自由搏击大哥，但自己就是终结波球的那个人。stop！ 我 easy。波球是一个很让人尊敬的一个对手啊，我也看过他很多比赛，但是我觉得他并不可怕，因为我比他更厉害，我会干掉他的。波球为了自己的名气，同时也为了蔡良禅的面子，并没有选择直接接受蔡良禅的挑战，而是派出了自己的大弟子帕桑猜来与蔡良禅进行对拼。帕桑猜不惜千里奔赴中国来接受蔡良禅的挑战，一是为了波球的面子，二是为了证明泰拳比散打强。二人的相遇必定会给泰拳与散打定出一个结论。话就不多说了，请长按3秒点赞。比赛开始。虽然蔡良禅是奥运散打冠军，但经历的实战确实非常少。反观帕桑猜在泰国已经打了将近数百场职业赛事，所以对比之下，蔡良禅是不占据比赛优势的。
但蔡良禅毕竟是奥运散打冠军，没点实力也不会主动冲上擂台挑战波球。他从那种加分制的散打到了减分制的职业自由搏击赛场，对，表现怎么样？我们接下来可以马上看看。对，而且他这次的对手帕桑猜也是来自波球拳馆，因为在之前蔡良禅约战波球啊，所以波球是不是先派出徒弟来试试水深水浅？派出开路先锋。我们看到整个蔡良禅的节奏感还是不错啊，很好。泰式的扫腿，飞机，击腹。帕桑猜示意没关系，你打吧。这是管够的感觉。拳法加踢膝。而且他那个拉出去之后还加下前手那下打不错，对，已经会是。比我想象当中他转型要快啊，因为他以前是练习10多年散打。高手尽量不要把手抬出去去打，你贴着打是最好的。对，毕竟你抬出去打的话，高扫那个手被对方高扫扫中时，那个手还是会打你一下。对，你如果贴近身体的话，会抵消掉一部分的力量。低扫提膝格挡。看到蔡良禅也。帕桑猜打出的拳脚进攻是稳准狠，然而蔡良禅则是散打转型到自由搏击，所以运用的散打招式比较频繁。不过帕桑猜也是第一次来到中国打比赛，对中国选手的战术打法并不是特别了解，所以帕桑猜需要一定的时间来熟悉蔡良禅的战术以及打法。对，中扫跑腿了，一个挑摔。其实我一直在期待像这样的动作，应该是蔡良禅第一个。蔡良禅的脚底下步伐还相对很灵活。蔡良禅的战术打法非常传统，不过帕桑猜依然摸不到头脑，只能在蔡良禅施展拳脚进攻的时候，帕桑猜才会有那么一点施展主动进攻的机会。练习散打出身的蔡良禅则是一直将比赛局势控制在中远距离，尽量不给帕桑猜在内围进行对抗。就能看出来啊。击打身体，刺拳，中扫，很漂亮！在硬扛下对手的这个扫腿之后啊，马上拳法组织的还击。感觉蔡良禅这段时间被对方前手刺拳点中的次数真多了。对，但是他的反击也相对更快一些，我觉得。在扛住对方的这种中扫跟前手刺拳之后一个这个飞膝有点没有跳起来。对。拳法一定要先把对手的这个防守想做一个散打的顺摔。蔡良禅一定要打组合拳，一定要把对手的这个防守架要先打散，才选择的办法蹲下去低身。切换。蔡良禅要多增加一些横向的移动，可能会更好一些啊。经过长时间的换拳换腿，蔡良禅依然保持着十分机警的状态。反观帕桑猜内心依然牢记波球所说的话，不仅要在中国打出泰拳风采，更要力挫蔡良禅，力证泰拳之威风。所以这场比赛对蔡良禅来说压力非常大，不仅要击败帕桑猜，力证中国散打，而且还要帮助前面10几位被波球击败的中国选手复仇。再把组合动作的这种精准度加上去，对，这样就是可能机会会更大。接着打那个接腿。第一扫腿一个下劈，劈挂腿在散打选手挂腿转身拳劈挂腿在散打选手当中是运用的比较多的但是这个动作看似简单，其实非常难用。拳法。后的几秒钟，看看蔡良禅能不能抓住最后几秒钟的机会，爆一把气，打几个重击。比赛结束。
这场比赛的慢动作啊，这是一个正蹬啊。蔡良禅有一个动作，我觉得不是特别可取啊，就是在对手踢这种中高扫的时候，他总是把手抬出去格挡，这个其实对自己是一个伤害蛮大的事儿。像我们第一局里就说了，一定要贴近自己的身体，没错，这样你的身体也可以帮你缓冲到一定比28-29-28 ，and your winner by 比赛结果。最终裁判宣布蔡良禅获得比赛胜利。虽然击败了波球的大弟子帕桑猜，但并没有与波球真枪实战打一场。不过蔡良禅历经千辛万苦击败帕桑猜也是属实不易。大家感觉蔡良禅打得好的话，请多多点赞，让更多人看到蔡良禅的硬气。